美岸已有不少民众来到台北灯节展区欣赏花灯，而今年讨论度最高的灯组就在这里。有的胖瘦没有拿捏到非常好，所以可能他会觉得比较奇怪。觉得还不错，还不错吗？对，还不错，台湾民俗嘛。就晚上开灯，就那个头的地方黄黄的，好像陆地。2024台北灯节这座众神波比的灯组造型引发网友热议，不止吸引台北市长蒋万安特地前来自拍，作者也隔空发出战帖，说要和主灯呈现光荣来 PK。 一个是长发大眼一字排开的人偶造型灯组，一个是高达10公尺会喷烟的金色飞天巨龙。台北灯节两大花灯 PK， 民众各有喜好。龙的头那当时候他好像有点被戏称说有点像凤梨，后来我去看了还发现他也没有龙身，因为他也还没好，然后那时候就已经被报道了。后来我也去现场看，主灯完成了，其实也还不错啦。除了解释和主灯 PK 的原因，周师傅其他作品也曝光，像是这组台湾奇案陈守娘的人偶花灯，也已经布置在2024台南灯会会场。这类的风格在中南部公庙庆典都很常见，而可能台北比较少看到，才会引起这么大的讨论。拜岁拜岁，就等于腐败毛遂，各种的批评指教我们都是接受的。不能说在台北是华国美学，在台南就是本土特色。我觉得其实这都代表着原创者他的发想。这一组人偶花灯让台北灯节讨论度冲上高点，而行程人罗大伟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